1六赛歌网，大家好，我是尹浩文，今天带大家来到比利时西佛莱芒省，拜访双人组德尔巴桑波斯。他们经于200到500公里的中短距离到中距离的赛事，德尔巴负责比赛歌，桑波斯负责总歌。I'm Philippe Delbare. And I am Eddie Sampers. 他们两人都是在1962年梅嫩出生，那德尔巴现在还住在梅嫩，桑波斯呢则是在2016年搬到这个地方，车程大概10分钟的 Dardizeller。 我们来介绍一下今天的歌主，坐在我旁边这位呢是艾迪桑波斯，那他的伙伴菲利普德尔巴现在还不在现场。我们今天因为艾迪他不太会讲英文，所以我们邀请到艾米尔来当我们的翻译。那是什么时候开始接触歌词的呢？ When do you start with pigeon? 德尔巴跟桑波斯呢，两个人都是他们从小就跟爸爸一起养的，那他们一直养，直到两个人呢都结婚了，就各自独立开始继续独立养歌。那你们两位是怎么样开始合作的呢？How did you two start to cooperate? 在2001年的时候呢，桑波斯他引进了新的歌系，但他因为那边原本的歌室空间不太够，所以他把做出来的幼歌呢带到德尔巴的家里面去比赛。那他们两个人是从小就是同学，因为就住在同一个镇上，所以已经认识对方很久很久，他就带到了德尔巴家然后去比赛。那结果呢，那一年的成绩就非常好，所以他们就持续保持这个合作的模式。那两位现在是从事什么工作呢？ What's your job now? 桑波斯呢，他之前是邮差，那他是负责分类邮件跟分类报纸的。那德尔巴呢，他是在冰淇淋的工厂工作，负责包装冰淇淋。他们两个人呢，为了养鸽子，所以都上夜班，因为这样子他们晚上上班，白天呢就可以养鸽子，就是他们两个都是这样做的。那在2023年呢，两个人都到达了退休年龄，即将退休。能不能跟我们分享一下，就你们两个合作的期间呢，印象深刻的时候？ Could you share some memorable time when you are young? Yeah, of course. 他们两个人合作之后，其实每年成绩都非常好。那当然最特别的时候呢，是在2015年，他们获得了 KBDB 中距离的幼歌最佳歌社全国冠军。还有呢，在2021年，他们获得了伊苏丹的全国冠军，同年度拿到了6次省赛冠军，这对他们讲的是非常荣耀的时刻。好，那我们现在请桑波斯，他是负责总歌的部分，请他来为我们介绍一下他们的歌系。那歌室内最重要的三支种歌是哪三支呢？ The most important three breeders in your life. Yes, we have Zwarte Hazard. 黑哈萨特由保罗哈萨特所做出，他是德尔巴桑波斯家的源头种工。他侄女入赏了2017年 KBDB 短距离幼歌歌王的全国三位，2021年 KBDB 中短距离幼歌歌王全国六位，以及17年 KBDB 短距离歌王省赛七位。侄孙也入赏 KBDB 幼歌歌王的全国十位，以及图勒的全国14位，非常全方位的一支优秀的种歌。体型中型、筒身、中厚，标准的体型，腰收得很好、哦。耻骨稍开，跟龙骨的距离是一指半。看一下龙骨，The maestro
查特丹大师 B153128116， 本身在15年到17年三年之间入赏了5次的查特鲁省赛的高位成绩，非常的优秀，表现也非常的稳定哦。他的妈妈可丽卡是吉诺克里克做出的德尔巴山坡之家的源头总持，源头的血统则是多布拉父子的大明哥罗伯特。体型中型稍大，宽肩，龙骨后高，腰收得非常好，耻骨强硬密合，跟龙骨的距离是一直在多一些，非常厚的龙骨。看一下龙骨的长度，速度非常快的鸽子。白羽上校 B173044197， 本身32次的入赏哦，包含冯特内的2次冠军，以及拉索特年的4位等非常多的成绩。他侄子呢，在2022年入赏了查特鲁3107羽的省赛冠军。血统，父亲来自于威利万富的上校号，上校号是2010年 KBDB 短距离一岁歌王省赛6位。妈妈则是范洛本路耶腾的亚金顿女郎的半姐妹，亚金顿女郎是2013年亚金顿6801羽的全国冠军。体型中型，宽肩，中厚，非常的强壮，腰收得很好，耻骨强硬密合，跟龙骨的距离是一直在多一点，龙骨也非常的强壮。请问你们的源头歌系是 The original bloodline is？ 歌系呢，从一开始就是由威利万富所组成，那到现在呢，大概还有70%是威利万富的血统。威利 B193087226，本身入赏了2019年 KBDB 短距离幼歌歌王的全国8位，同时也是彭图瓦兹8000羽的省赛冠军，以及彭图瓦兹省赛12位、省赛52位的非常多好成绩。他的全姐戴娜呢，则入赏了2021年伊苏丹9777羽的全国冠军。血统呢是100%的威力万富，其中祖母万富池是德巴家源头的一支重要种母之一。体型中型稍大，桶身中厚，腰非常好，耻骨硬度正常，跟龙骨的距离是一直在多一点。看一下龙骨的长度，省赛池 B143047035， 本身入赏了2014年彭图瓦兹9373羽的省赛冠军，以及彭图瓦兹12171羽的省赛24位。他血统来自于比利时名家威利万富。那省赛池的兄弟呢，也入赏了2016年 KBDB 短距离歌王的省赛8位哦。体型中型，桶身，中厚，腰收得非常好，耻骨密合，跟龙骨的距离是1.5再多一些，龙骨非常的强壮。看一下龙骨的长度，威力066 B153128066， 本身入赏了2015年彭图瓦兹12885的省赛5位，以及彭图瓦兹5784羽的省赛12位。他全姐妹戴娜则是2021年伊苏丹9700羽的全国冠军，以及兄弟威利是2019年 KBDB 短距离幼歌歌王全国8位，他家族都飞得非常的好哦。血统呢是100%的威利万富血统，其中他的祖母万富池呢是德巴桑波斯非常重要的一羽源头的总池。体型中型，宽肩，中厚，看一下他的腰，耻骨硬度正常，密合，跟龙骨距离是1.5左右。看一下龙骨，看一下龙骨的长度。现在你们歌社内有几个血统系统 ？How many bloodlines in your line now？ 好，那他们的歌系呢？现在分成3系，
第一系呢，就是还有 75% 的威利万夫血统。第二系呢是 50% 的威利万夫血统，加上吉诺克里克飞鸽这一系下来的血统。克里卡由吉诺克里克所做出，他是比利时名家多布拉父子的民歌罗伯特的孙女，也是96年马赛全国冠军的后代。他的后代在德尔巴桑波斯的歌社内表现非常好，在2021年入赏了冯特内的4000羽省赛冠军，以及另外一场冯特内7000羽的省赛冠军。侄孙则是在2021年入赏 KBDB 长距离幼鸽歌王的省赛亚军。后代表现优秀，是德尔巴桑波斯家的基础的种雌。体型中型、宽肩、后高，一字尾，耻骨稍开，硬度正常，跟龙骨的距离是一指半。看一下龙骨的长度。第三个系统呢，是 100% 的格斯顿范德瓦尔，但这个血系呢是来自其他不同的歌友，但是全部都是格斯顿的血系。白腹葛斯顿 B196126532 由葛斯顿范德瓦尔所做出，他是葛斯顿家的大名哥奶酪小子的多重近亲后代。他的侄子在德尔巴桑波斯家的表现很好，在2021年跟22年都有表现，入赏了2021年 KBDB 短距离幼鸽歌王省赛四位，以及2022年 KBDB 短距离歌王的省赛九位，是德巴家最新引进的一支明日之星种歌。体型中型稍大，宽肩，龙骨后高，非常强壮，要一字尾，耻骨稍开，跟龙骨的距离大概一指半再多一点，接近两指，很厚的龙骨，奶酪小子的近亲后代。那你们的鸽子适合什么样的天气呢？ What weather suit for your pigeons? The best weather for our pigeons is the sun and blue sky. A little bit hard weather, and that's also the pigeons from Willy van Otte love to fly on this condition.他们的歌系呢，适合天气好的时候，蓝天有点太阳，那逆风有一点逆风状况是最适合他们。克里斯蒂娜 B173044012， 本身入赏了短距离的克莱蒙373羽的冠军，以及467羽的冠军，彭图瓦兹1000羽的30位，阿拉斯351羽的20位，都是短距离成绩。然而他的侄子呢，在2022年入赏了查特鲁3107羽的省赛冠军。其血统呢，一半是德巴三波斯的源头血统，另外一半妈妈呢来自于保罗哈萨特。体型中型宽肩，龙骨后高，龙骨非常的厚，船形的龙骨。你的歌系是如何互相搭配的呢？ How do you cross your line? 他们歌系的基础原则呢，就是不管是怎么样搭配，都要保有威力万夫是最高原则。像是他们会搭配他们的飞鸽或者是葛斯顿，但主要都还是有威力万夫。即使他们在外界引进新的系统呢，也会确定这位歌主是养威力万夫的血系，他们才会引进。莉莉 B193084905 由比利时莉莉安德米利所做出，他协同主要是瑞纳妇女的飞鸽血系，他的曾祖父跟外祖父呢都是德莱尔兄弟，是瑞纳妇女家重要的一支种公哦。莉莉的爸爸呢也多次飞出好成绩，是德巴桑波斯最新引进的一支种雌。体型中型，筒身中厚，
腰收得很好，耻骨稍开，跟龙骨的距离是一指半再多一点。龙骨的长度，这是他们的总歌社。三坡市的总歌社呢，总共有40个配对，但它这40个配对，其中有15个是最重要的，其他配对每一年都会持续的换配对，去寻找最好的总歌配对出来。那它的隔间呢，就是总共有5个小小的，像现在这样子的总歌配对隔间。我现在身边这位呢是菲利普德尔巴，那我们所在的位置就是他在梅嫩的比赛歌社，可以看到这些所有的就是他们的比赛歌社，是一个超级小的迷你歌社。那在最左边这位呢是刚刚介绍过的负责总歌的艾迪桑坡斯，这里是德尔巴桑坡斯的幼歌比赛歌社。有多少幼歌参赛呢？How many young birds racing in the beginning of the year? In the beginning, we have 100 youngsters, 50 here and 50 in the other part of the loft. 佑哥最远参加到多长呢？ How far the young bird race? We play Los Suterrene 520 kilometers. 白富 B19-3087-317 本身入赏了2019年 KBDB 的省赛冠军，同时也是 KBDB 短距离幼歌歌王全国四位，彭图瓦兹的一万语省赛二位，彭图瓦兹一万语省赛16位，彭图瓦兹8000语的省赛17位。他的侄子呢，入赏了布里翁14000语的省赛24位，以及布里翁1000语的冠军哦，成绩非常优秀，并且已经有卓越的成绩。他的母亲血统是来自于威利万富的塞比尔号。塞比尔是一只威力万富家入赏非常多次成绩的优秀公鸽，体型中型稍大，宽肩中厚，耻骨密合，耻骨有点小，跟龙骨的距离是一指再多一点。看一下龙骨的长度，是比200到300公里的成歌公歌歌手。有多少的成歌一岁歌跟老歌参赛呢？ How many old and yearling racers? 21 cocks for racing and 15 hens for racing. The half yearling, half old birds. 成歌的比赛地点是B183053011，本身入赏了2018年彭图瓦兹11848语的省赛15位，以及彭图瓦兹9638语的省赛88位，以及同一年另外一场彭图瓦兹的省赛138位。他的侄子呢，在2021年跟22年都表现得非常好，分别是 KBDB 短距离幼歌歌王的省赛4位，以及 KBDB 短距离一岁歌王的省赛9位，是一只已经有所发挥的一只好母鸽。血统呢，一半来自于德尔巴桑波斯本社，母亲则是保罗哈萨特的血统。体型中型，筒身中厚，一字尾，耻骨稍开，跟龙骨的距离是一指半再多一些。龙骨的长度